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花甲蒸蛋。首先，花甲用盐水泡好后，用清水洗净。锅中烧水，水开后下入花甲。花甲全部开口后捞出装入盘中，把花甲平铺在盘中备用。盆中打入三个鸡蛋，搅拌均匀后加入1:1.5的温水，用勺子捞出浮沫，把蛋液淋入花甲中，裹上保鲜膜，锅中水烧热，放入花甲，用牙签在保鲜膜上扎几个小孔，盖上锅盖蒸10分钟，把蒸好的蛋取出，去掉保鲜膜，淋入海鲜生抽，倒入多少根据自己的口味，撒入葱花。好了，我们的花甲蒸蛋就做好了，鲜嫩爽滑。花甲中含有大量的蛋白质和微量元素，具有很高的食用价值。男性常吃可以增强体质，提高免疫力，孩子常吃可以促进骨骼发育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我并收藏哦，不然想做的时候就找不到我了。